一再次倒回来。圣诞恐怖游戏，你好，我是老吴，我们今天为各位带来昨天刚刚出炉的 The Conjuring House。 The Conjuring， 你们有看电影吗？The Conjuring 呢，就是那一个最近刚刚出了他的系列里面的修女啊，有看过吧？修女啊、不知道这一款游戏的名字跟那个电影有没有什么任何的联系呢？在上网看好像是没有啦，可是毕竟恐怖游戏嘛，还是新的，又有中文字，虽然说它字幕好像还蛮小，我们就来玩玩一下吧。Intriguing was the discovery of the body of the man who currently owns the manor house, Dwight Shaw, and it was completely decomposed, while several witnesses assured that he was still alive. Shaw. The residents of the village brought back to mind the strange disappearance of 18 years ago. Is Well, village dwellers are confused that such a mansion with a bloody heart could be remained. Some people assume that paranormal phenomena are the cause of several disappearances and murders committed in the house of Atkinson. Atkinson 的家。This is the first time that a team of mediums and parapsychologists gathered to study the paranormal phenomena related to the Atkinson mansion.And to unravel the mystery around the murder of Dwight Shaw and the other strange disappearances. Reminding that this place was a massacre scene which happened over 100 years ago, when the village residents attacked and burned the manor after the discovery of a satanic cult that killed more than 80 innocent people in demonic rituals. Some people say that these ghost stories are only fanciful. No matter what they think,It is undeniable that a body cannot decompose in one night. Let's not forget that a satanic sect who sacrificed several innocent people lived also in this house 100 years ago. 100 years ago. People are in need to know what's going on in that place, reminding that our special delegate went to the village of Wanton-under-Edge to cover the investigative team's researchers.We expect to have an answer on Atkinson's mansion phenomenon. 有一个答案。Do they really exist? Yeah! Oh, it's just a People are convinced that the place is haunted by demons. Nobody dares to approach the old mansion. Meanwhile, the village residents are calling it the Conjuring House. The Conjuring House. 魔法之家。Yeah! 哎呀，免惊，免惊。老吴 carry you， 最多不是一起喊呢。哎呀，看老吴影片，每一次都喊的了。还干什么呢？开始了吧？现在还进入游戏而已啦。我们来看看一下，为什么选了这个东西，然后就没有升去了？卡住了，卡机了。卡机了。这样。直接卡机，我按那个选项，它卡机了，我的天哪！来了，他在这里。烧掉他！什么？我在哪里啊？我是属于他的伙伴。这是100年前吗？然后就开始了吗？你一直看在地上干嘛？看上去啦！来了，怎么一回事？喝醉酒啊你？看吧！哎呀，你干嘛呀你？Assassin's Creed 啦！惨了！锁住了！没有！快走！这个开头，然后呢？哇，这怎么来的？逃出去！
真的，哎呦，还会瞬移的呢！快点，拿出来，是什么呢？圣经啊，还是我的银行，我的银行账号簿，应该是吧？我的银行账号簿吧？看到都会吓死人哦，这么少钱。哎呦，还是受伤，是被感染。我是驱魔师嘛，一直拿着那个账银行账号就好了，对，拿出来再烧它。来了，我不能动哎，快点，这个去哪里？这个不知道去哪里了，干啥？哦，安全了，安全你的头。哎，开始了，开始了吗？哦。这是哪门子的控制方式啊？这个你看它的向前，它原本的向前是 Z， 然后向后是 S， 这是什么鬼？谁设计的 Q 跟 D？ 哪里有人这样子的？这个 W 吧，这个 A， 这样子吧。OK， 来，然后现在我要干嘛？找到一种从房间里出去的路。这是什么、啊？按 Tab。按这 tab 它会显示说现在的目标我要干嘛？逃出去啊？按 F， 没有手电筒啊？喝酒了，没有办法了，是游戏坏掉了吧？这里啦，一个洞，又是狗洞了，它不会这么快进来了吧？来按 A， 从这出去，按 B 啊，按 C， 哦，我可以用那个摇杆玩的，我应该用摇杆玩啊，老吴。一个蟑螂，很可爱哦！这个蟑螂，来咬我的手，咬，拿，给你，咬啦！我很可爱哦，蟑螂，快点爬出去、啊，是时候吃烤肉了，烤老鼠了！哎呦，老吴你很恶心你，这一定有一只手弹出来的吧？没有错的话啦，来，我们看看一下，没有什么事啦。没有的，切，没有路了。哦，后面音乐盒啥？什么来的？吓死人了！音乐盒突然间响了，惨了啦！那是代表说他们在附近还是什么？哦，这是什么来的？追踪器啊！哎呀，后面来了！哎呀！还是死了。几个小时之后，这开头其实音效部分做的还蛮好的。哎，我们来了这个豪宅，可是节奏有一点慢呢。谁呀？另外一个人呢？进来这里干嘛？没有事情做啊你！你没有事情做是吗？哎呦 ！Hello， is anybody there？ 来一个荒废的豪宅问有人吗？还好啊，闪闪闪，没有一个鬼影子跑出来。哦，门自己关了。你一个人跑来这里做什么？你没有事情做是吗？帮老吴剪片啊，老吴很多片啊。该死了，这灯应该会甩下来了吧？还可以出去吧 ？I can't leave now. I gotta find the team members. 队友们，哦，是其中的一哦，探险队员呢 ？It seems that the door was locked. Maybe there's a key around. M 啊，要找一把 M 的钥匙哦。门是用锁匙锁上的、啊、不然一定是用锁匙哦，要不用你的屁股锁住啊，然后呢这个门开到这样子的，累买嘛，你开一个门开到哦，开一个门很有 feel 哦，这个门
哇，这个门开到很有 feel， 没有东西的嘞。哎呦，我很冷哦。这个门可以开吧？这个也是用屁股锁住的，天蝎座的标志。原来啊，你不讲我还以为是麦当劳哎。你不讲我也以为是麦当劳锁住门呢。这是多么的贴心，这是什么鬼啊？一个钢琴那边，咦，这门应该会自动锁上。哎呀，妈妈有教了吗？自己关门先啊，还要等人来关啊？波太切，这谁来的 ？Is this blood? No, this is not blood. 哎，找到了麦当劳的钥匙，先不拿，先不拿，先不拿，我们来看看一下这其他，这个女鬼很恐怖哎。现在是几点啊？这是中午吧，还蛮早。哎呦，不错哎，这个音效做得还。为什么 ？What is going on here？ 黏黏的，拿起来了，我叫你拿钥匙，拿到了 ，The 麦当劳 key。哦，开门了，开门了，开门了，开门。What was that？What was that? It doesn't matter. 走回出去就好了。有体力的嘛？再等一跌下来，你看啊。没有事哎。没跌了。然后开这个门先，还是开这个门先呢？开这个先吧。门没有上锁，门没有上锁，你开啦！没有上锁。Let me open that one. 来，门没有上锁，我知道没有上锁，你就开喽，都没有人锁你。这里好像感觉比较亮，那我就走亮的了。谁又走暗暗的路啊？什么声？你们听到吧？Oh no！ 那边，那一条一条的，鬼了，好多门哦，这游戏，哇，黑黑的，这里呢，哇，一黑还有一黑黑哦，是刚才那边的、啊，啊这个啊，这门应该开不到了。我们现在打开，这是另外一个标志的门呢、啊。门是知道了，这是白羊座了。怎么升？怎么升？白羊座的钥匙，好，找十二星座的钥匙。Hello， is anybody there？ 这里上门。哎呦，这什么地方？好大哦！这也太大了吧！什么东西？为什么突然间会咬了？喂，拿住它！哇，有 feel 哦！哎，这边有一个盒子，箱子上锁了。这盒子超难看的，神一般的难看，比老吴还要难看。这游戏感觉就是没有武器的吧？除了我用我的账号布。It's weird. 很卡。Where is everybody? 他走路好大声哦。没有东西。诶，可以开啊，柜子。柜子是可以开的。这里又有一个箱子。这个、感觉就是武器。诶，有一张信。写着什么？工人刚刚停止了翻修，他们都离开了房子。但是我不能怪他们。这座房子名不虚传，我尝试骗自己。对现实视而不见，但是必须搞清楚这个房子真的闹鬼了。算了，又是算。这是去哪里？这是刚才那个手的地方是吧？没有了，没有了。这个门是不知道通往哪里的，开开看好了，没事的。哎呦，好大哦！哎呦！
可以开吧？里面锁着，惨了！这是门来的吧？里面锁着，好，没事。什么声？好大哦，我都记不得它的路了。有什么鬼啊？门是用金牛座，什么都没有啦。Have they already left the house? 然后呢？然后我就已经走了，我也走了。感觉前面的队门被插上了，门被插上了，很强。Robert, is that you? Robert? Wait, Robert, 你被插上了吗 ？Robert， 对这封信，一名工人刚刚消失的无影无踪。他们的伙伴说，他想在夜里绕着房子散个步，后来就没有回来。我努力相信他已经逃跑了，但是几乎是不能说服其他人。我们觉得他凶多吉少。工人们不停地散播着有关这个房子的谣言和传说。他们中的一些人发誓，在这房子看到有听过奇怪的事。如果再这样下去，无法将他们留在工地上。Alton Levis， 我感觉我走了好大啊，走过去啦，怕你？不用怕了吗？在老吴的频道又有血迹。啊，走去那边啦。哦，走这里喽。这门应该会自动盖上哦，进去，走了，怕你，你不用怕了，老吴会先喊的吗？我喊了你才怕啦！I have a bad feeling. I have a bad feeling. Strange things are happening in this house. 你现在才有啊？你刚才第一次开门的时候我就已经，哦，书房哎。这是被锁住那个方向吧？哎，找到了，这是什么？拿起来呀、啊！为什么拿不到这东西？红包来的吧？是时候发红包了，来到书房了。这书房没有东西，我进来。哦！哎，不行了。扯了，那两只呢？变成这个两只啦！什么鬼？他们在干什么？哦，这是什么来的 ？If you're reading this note, it's probably because we're all dead. What's in this house?Surpassed anything I had imagined. It's impossible for us to leave this house. We tried by all means to eliminate the demon that haunts the place, but nothing seems to stop it. Music box, 刚才那个。After much research, we discovered the existence of 5 artifacts that were used to conjure this demon into the world. 无人可敌。It seems that these artifacts make it invincible.可是第五个是问号哎。Be to destroy these evil items by burning them. 烧掉这五个东西。We specified the shape of 4 of the objects, but unfortunately, 没有找到第五个。We didn't find any information about the 5th artifact. 第五个是自败神器了吧 ？For now, we'll focus on the search and destruction of the 4 items we've specified. We'll have to separate to save time. 我知道这样很冒险。I know it's a huge risk, but it's the only option we have.五件神器，这两个娃娃，让我中了癌症。这个是谁来的？可以保存的吗？你为了在玩恶灵古堡啊，老吴，这个保存一直打不开，这娃娃不会动的。哎，这很奇怪，这个很奇怪，这幅。这里有一个洞，感觉就是一个暗道。奈安呢？又有一个红包在这里，东西捡不到了，不是什么狗罐头来了是吗？来了喽，没有东西耶。盖起来，盖起来。哎呦，
他盖门还要蓄力一阵子的，哈梅卡梅库。好，是什么东西？好好好，往前走。盖一个人鬼影是吗？刚才一个鬼影在前面是吗？用怕是我的伙伴来的吗？哎呦，吓死人了！这个字幕我也看到了，这个神秘的女人，大家都在讨论她。她在那边看着我们，她是邪恶的化身，将要发生某种可怕的事情，我们必须赶快离开这个地方。女鬼啊，惨了啊！这门锁住的啊！哎，还有解谜耶，不错不错不错。那好，我们现在不知道答案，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什么都没有。继续下去，哦，哦，哦，走 ，Oh my Jesus Christ， 那个门开了，本来是里面锁着的，呜呼，哎，哎，什么声？然后呢？没事吧，后面锁住了，本来开了，开了，真心真心，对，是什么？哦，地下室啊 ？No way， 老吴 ，No way， you are too old for this， 老吴，我不知道我走到哪里，诶，有一张信，哦呦，这个拿信的音效，看来没有什么东西能够阻止那个恶魔女人，我们被困住了。这个小集体已经走散了，我们不能离开这间房子。我的唯一找到办法就是无法进入安全区，做一个恶魔无法进入安全区，等待一个解决方案，一劳永逸的消灭它。最后一件事情，如果你进入了安全区，一定要关上你身后的门。我怎么知道哪一个是安全区？哎，这个是吗？有这个符号了是吧？哦，关了，他都讲了吗？关了，然后呢？这里是保存的地方，哇，感觉就是很安详啊！真的是，问题是我把门关上，我不知道哪一个门我是被插到了，你知道吗？要讲什么？这什么鬼啊！自从两名工人失踪以来，工作我们很遗憾取消了工作，在这里我们不可能继续下去，仅仅是一个传说的问题，这个地方受到了诅咒。如果给你兄弟有任何的意见，就是尽快离开这个房子，不可能，这可不是一个可以住人的地方。究竟发生什么事情？你找到原因，这样子，好大哦，这房子。这房子太大了啦，水点的火，哦，水点的火呢？如果没有人的话，按 C 是怎么一回事？为什么他要给我趴着进？为什么他可以给我趴着呢？门没有上锁，哎呦，这个门有地图的吗？哎，没有啊。哎，这是之前那边呢，之前那个地方啊，啊，这个门开了，好好好好好，可是问题是我还是没有找到钥匙耶，我需要找到钥匙，哎，我看到了，我想说我看看在这里，为什么地上，哦，一把钥匙在这里啊，啊，什么声，什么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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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捡起来了没有？哦，钥匙会跑，钥匙怎么跑了？跑在里面呢，难怪我要蹲呢、啊。钥匙，你不要玩我了啦，你拿起来。你，啊！呜，我有 feel 哦，白羊座。哦。哦，闪了，爆上去了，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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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滑出去，拜拜。
它东西好难看到哦。惨了，白羊座的门在哪里？我忘了白羊座的门是哪里了，是这个吗？哇哇哇！不管了，不管了，白羊座，白羊座，灯亮了，开，开啦！这是金牛座，哎，看到了，白羊座，哦，我又绕回来了 ，OK。白羊座，白羊座，哦，这是保存的地方，你知道，保存的地方 ，OK， 走过去而已。走过去而已，哎呀，他伸进去了，什么鬼来的？你以为我怕你啊？来，你来。It's too dark here. I need a flashlight. Flashlight? 我什么都要找啊！你以为我是名侦探柯南啊？这我之前来过吗？嗨，嗨，建设所可以吗？嗨，哎呀，走过去啦 ，Robert，Is that you? Is that you, Robert? Where is everybody? Robert, wait, where are you going?What on earth is going on here? It's a 乌鸦，然后呢，玻璃没破了，很强哦。Robert, where are you, Robert? 我一定要在一个地方停着一段时间，因为有东西。哎，白羊座，白羊座，白羊座，可以。是什么地方？哎呦！前面是什么？先开前面好了。没东西，没东西。这是什么？开。OK， 好，没有路了，唯一一条路。没有吧？感觉后面刚才我还错过还蛮多东西的。这里。这是什么？这是什么符号？这是什么符号 ？I don't like it. I don't.沙发，我说，哇哦，哦，五号，哦，哦，哦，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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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五号，一个是五，然后呢？哎呦，哎呦，惨了，被锁在里面了，怎么办？五号，哎，手电筒，啊！Yes! Woohoo! Oh oh! Oh oh! There's a number written on the wall. Oh, doesn't test! You test! Woo! All the other numbers have been erased. Oh, oh, 什么呢? Oh, and that's a padlock. Maybe it's connected with the lock code that I found on the door. But who drew this? And why? Why?哇，这是什么？这是什么 ？Robert， 开门 ！Robert， you don't come？ 怎么？关我的手电筒！快点！使用手电筒是 F。OK，F， 开！不行，不能开。OK，Oh no！路麦，路麦来呀，罗伯特，我的手电筒没有这么多电池啊，刚才那个是电池，还把红色的，我突然间想起来了，罗伯特，你的妈妈叫你了，去考试了，不要玩什么鬼 game， 照他，是，罗伯特。我跟你讲，我跟你打赌，如果你给我开这个门没有出去的话，我直播吃屎。哇！不能开。
Robert, what's wrong with you? Robert? Robert, answer me. Robert. 我要去碰他，要不然不能破关了。各位亲爱的观众，我们是时候关台了。Happy, ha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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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y. 啊！老板！You get out from here. You.自己出去，我不要，我不要出，可能可以开这扇门，不行，他们笑什么？没有东西耶，我手电池要完了，我的电池 ，shit 啊！哎，前面是怎么一回事？哎呀，哎呀，女鬼啊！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怎么来的？呀！呜！哇！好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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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玩！啊！娘啊！难道是这个游戏的女朋友吗？女朋友，你不要给我控制。Oh shit! Holy shit! Holy shit! Holy holy! Holy holy! 继续保存点，保存点。Open! Shut the damn door! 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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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不会进来，他不会进来，他不会进来。保存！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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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跳！跳！我不知道他在玩什么，哈哈哈！每一代恐怖骑兵都要玩的，东西啊！